We found her, Zuzan. Time to flee amongst the skull. 最终 boss. The actions of a woman unburdened by an immaculate conscience.拉，快走！哎呀，我操！姐姐，姐姐，跳过去的。哎 ，Wait, wait. This is before I found her hanging. 好的，我们继续啊，我们继续逃生二。我们把之前的，因为现在有一个完整汉化版，所以说我们把之前的所有的剧情我们都。回顾一下啊，我们看具体讲的都是什么东西啊，我们从头开始看啊。I'm Lynn Langerman, here for newstomorrow.net. We're flying past the Havasup. 曾木呢？哎嗨。She wasn't there. 她不在那儿。Lynn's body wasn't in the. Lynn 的尸体没在废墟中。She could still be alive. 她可能还活着。Pilot. 飞行员，你看。I don't even remember his name.What the fuck kind of people would skin somebody alive?、Oh, Jesus Christ, Lynn. Lynn. There's not supposed to be anything for miles. But I wasn't alone out here. Fuck, I wasn't alone out here. 妈的，我不是一个人，我不是一个人在战斗。下一个。It's enormous. Some sort of hillbilly Vatican. How could all of this have been here? Nobody knows about it.It's not possible. 一个邪教组织，第十一章。哦，我把这些章都凑齐的话，就能把这个所有的完整剧情解开。有点茫然啊，看着。That woman or whatever she is beat him to death. Something about finding Lynn. Something about a chapel. 好，我们这个任务就是来调查这个教堂，顺便把这个林找到啊，调查这个邪教组织到底是什么。They flayed them, nailed them to wood. She was just a kid. 啊，他们只是孩子呀，是吗？孩子也太大了。第五章，一些祷告。A teacher once told me that the music of birds was proof that God exists and loves us. He said she did it to herself.He said he was protecting you. 歌王之家。The chapel. I could see the chapel. How far did this go? Feeling my teeth like the sound of scissors. 好吧，我就把这些文件呢都打上字，然后你们到时候暂停自己看好了。大家自己暂停看啊，截图看就行了啊。反正都是一些线索啊，都是一些线索。Temple Gate, founded by Sullivan Noth, the modern Ezekiel. Their knives sharp for the enemy. I guess this is where the magic happens. Chairs for an audience to watch. I only saw her afterwards. I couldn't have.你不该录像。Going to heaven. God, before they killed the children, you should have loved me. What am I doing? 我操，好多！The chapel. The chapel is supposed to be sanctuary. 我还有很多东西没有搜集到啊。Meat hung to cure. Hooks.Through their Achilles tendons. 看来这个男主角对这个宗教也非常了解。
OK， 我们把所有的录像都看完了。OK， 我们继续逃生二的实况啊。好的，那个我们穿越到了男左女右，对吧？没毛病，男左女右啊。现在是一点。35分。有些诡异的声音，还有些信号的干扰啊，还有些手指啊。咱们先打不开啊，越是光亮的地方就打不开，但是那边的门是开的。我应该想办法过去。学手印。Land that Jess used to play. The other half of this must be somewhere. Jessica would have left the hangman somewhere for Lynn to find. 什么意思？ How the fuck do I get out of here? 杰西卡和刽子手有什么关系吗？哦，这门肯定打不开，因为连门把手都没有。这地方来过了，对吧？我们从这儿过来的。OK， 那我们走另一扇门。这扇门啊，这扇门打不开，有一个椅子挡着。好的，这个门很亮啊，但是它就是不让你进啊。恐怖游戏都这尿性，很长的。嘿嘿嘿嘿，全自动的储衣柜，非常的高端。这个门我们需要找到另一个同样的纸。我现在是瞎鸡巴走。嘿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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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男左女右，别晃。我操，他们绕过来了。好吧，应该走这儿吧。你别喘，你喘我也跟你喘。哎呦，这干扰很强啊！这个没来过，这门是开的。刚刚有黑影闪过，有黑影闪过，那这边呢，就是有另一半。Yes， 互动。哦，我知道了。The letters are not lined up。信没有排好。对，这个应该往前一点。Unforgivable， 不可饶恕。Yeah， sounds about right。他没错，是吧？有什么意义呢？哎呦，要闪了！为什么是不可饶恕呢？哎，哦哦哦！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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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个影子啊，身手敏捷，不可饶恕，上吊的小人儿，没电了要。这个门过去，干扰。什么老有这种嘣嘣嘣的声音啊，很让人烦啊，很烦。还有这种干扰啊，非常的讨厌啊。装天，装天，炮弹装天，南孚装天，装天就没有声了，这么智能。别干扰了。还是打不开。我操，这还可以开啊！我才知道，这个路好像很眼熟的样子，好像以前来过。哎呦呦呦，这信号不太好啊！这 DV 信号为什么还不好？
让我出去，让我出去，让我出去。什么鬼？什么鬼？什么鬼？什么？什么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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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by？ 你为什么这么晕？你为什么这么晕？锁住！啊！这不就是 demo 里面那玩意儿吗？ What the fuck， 别来了哥，放我出去，放我出去，放屁、哎、哦什么地方，这什么地方互动。哦，我知道了，可以从这爬上去。那什么一个学校要搞事情啊，学校你们学校鬼啊，你不知道。推，现在1:45，我们看这个电脑啊，这 Windows95 系统啊，我的天，我还是会用的这个系统软盘。我靠，这个学校有年头了呀，这什么时代啊，英格历史，英格历史。这俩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东西，赶紧走。好的，好的，这要爬哪儿去啊？是啊，我也不知道为啥你要回来。I was just here. 又要没电。啊啊！时刻不利，去！嗯？我又回来了。这就是学校吧？这里就是学校吧？我看着像红色的房子，崭新的建筑，这一定是学校。OK， 看一下。The mines. This leads to the mines where the others took Lin. 你怎么知道林会被带到这儿啊？很可惜，林和那个男主角的一段非常重要的对话，就是他们俩之前跑这块还没有，没有看到啊。如果有机会的话，我应该重新玩一遍，应该把那个对话，那个对话应该是非常重要的。从哪下去？从这贴着走，那块一定有非常重要的线索。好的，走。什么声音？哇、wow. ！Oh Christ! Okay, it's not that far. This isn't so bad. 可以的，你可以的，身手敏捷，稳着呢，小伙儿，平衡力爆表的男主角。What in? 什么东西啊？有这么多蚊子呀、啊？有种不好的预感。哦，好多呀、啊，蚊子。Shit!Shit, motherfucker!
What? Sorry. His suffering is done. Not words true. Momentous times are upon us. 操，你听假事。炼金术是吗？操我的歌！反正我的直觉告诉我，哎呀，别晃，那俩歌不太友好。坚持证据，该死的蠕虫把他们的祝福误认为疾病，试图离开，我要打他了。 I can still find my way to the mine. 什么声音？分档了 ，OK。Let's go, let's go, let's go。该死的。妈的，我又是废壳电池。God bless. These people were rotting even before they were murdered. 是的。下去吗？我用跑的吧，这样可以省点电。哦，罪证。欢迎来到这个精神病治疗中心。你害怕了？你生病了？这么看，你知道，如果不是你的罪，你不会在这里。但是我可以让你再一次美好和纯洁。当疾病第一次爆发，邪渣斯特神父就以他的智慧承认精神病痛苦的委屈。你感染这些梅毒和淋病，或者其他的谎言，这是灵魂的疾病。只有通过净化灵魂才能健康。哎，是吗？这些并不是烂啪啪才得的吗？我的！And cloud. The care.
你离远点。哎，这些人都感染了一些疾病，哎，好恶心啊！我就是来拿个电池，姐姐。这什么？哎，还是个女的。这些人身上长了好多恶心的东西。我的妈！对不起，你们靠这个洗这个吗？吓我一跳。好，这有个罪证，看一下。听到沙哑，什么害怕主，什么乱七八糟的，什么这个那个，这个那个的。血染我小腿，就是描写了一些得疾病的一些描述，向我打开了自己的。主用无法语言让我明白，说不要绝望，向我打开自己，就像妻子对丈夫打开自己的一样，享受创造和喜悦。主说，你的耻辱不是你自己的，我只是对你的父亲感到痛心。你在你父亲的高利贷和财富之中不易地成长，所以你不公开地分享了你父亲的事迹的正义和耻辱。是的，只有你的血是你自己的，因此人类的子序，你顺从了我，而我会让你归于你自己，让你远离邪恶的道义教徒，对无宗教信仰者，对西安的法利赛人，他们减轻自己的痛苦使他们远离先知的教义。因此主说，你的血是你自己的，你的事迹未完成，我向我们打开自己。主的话是给你，因此什么玩意儿的什么玩意儿的眼睛啊，做到了，看到了。咦，我在哪儿？下下下！哎呦，曹操，我操操操！操，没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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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走走走走走！哎。哎呦我操！这些人都是感染疾病的人。我宣布妓女莱亚德使我们走向危害。我宣布卑鄙的什么玩意儿了？莱亚德是谁 ？I can still find my way to the mine。我应该走哪走？哎，哥。哥，哎呦我操，哎呦我操，哥我从这儿走行不行？哥，这是你的尿池吗？我要趴过去，让我走。好了，继续走。哎呦我操，别吐我一身！撞！哎，好的，里面有一节电池，我想去拿。Hello， 我只是友好的人，我就是来取个电池的，反正你们也用不上，对不对？你们一定夜视能力爆表。
他随便乱射人呢。I didn't even know what I was looking at. Some kind of deformed toddler. 某个发育畸形的儿童。哦，往上爬。这边走。好的。往这边爬，耶、yeah ！跟着雪影走就行了。他这个职业还是……打我脸干嘛？我就是啊！那 DV 呢？他 DV 的质量真好，妈的！快速下山。Hello。有人吗 ？Hello， 我才不需要找你呢！你肯定会抓我的腿，你肯定会抓我的腿，你们肯定有人会抓我的腿。Oh fuck me！ We found the skull of Christ. What the fuck？ 有人在射我！我操！我！为什么要射我？为什么要射我？你看不见我，你看不见我，你看不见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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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不见我。哎，怎么来了呀？我有草啊，你看得见吗？给你个特写。走了，走了，宝贝儿。尾行上去。这里，躲在这里。你看我出来对不对？肯定是躲这里。等他走过来我就跑过去。你看得到我吗？妈的，智障！哥给你四个标操作。哎呀，他！哎呦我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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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对！求你们！哎呀 ，baby！ 哎呀！你把开门！哎呀 ，fuck 妈的！哎呀！别哥，一会儿哎呀！啊！你妈！啊！Hello？ Motherfucker！What the fuck?
呀，凭什么？凭什么？这他妈怎么过呀？蛇波罗亚金。哥，够够够！哎 ，S 了，变成 motherfucker。啊，这边这边这边啊！哎，What？ This way, Blake. Jess, come back.